张人涵，夏灵溪，你干嘛？我打不到你真人，我打一下幻觉还不行吗？你开心就好。你再打一下。你叫我打你，我就打你了。你赶紧给我消失，不想再看你。夏灵溪，你等一下。我有话想跟你说。你好烦啊！你凭什么老叫我等一下？你是不是觉得我没有你我就活不下去了？我告诉你，没有你的每一天，我都跟过年一样开心。我一口气做200道数学题，我都不觉得累，我一点也不伤心。林夕，对不起。你不用跟我说对不起。不管我曾经为你做过什么，那都是我自己愿意的。我不该期待你会感动，会改变。反正你已经离开我了，我的大学生活里没有你，你已经在我的回忆里消失了，我转头就能把你忘记。夏灵溪，你敢忘了我试试？凭着彼此简单的勇敢，拆开生活的每题答案，苦与乐一起品尝，学不会太聪明的计算，不如相信心跳的回响，相信你想着我的呐喊，相信我们的爱情已属。这么黑，你这么笨，会摔倒的。你信不信我把你扔在这儿啊？那么熟悉的背影，命运的路口，究竟是沉寂还是奔去？你摔倒会心疼的。明明的相遇，无论淋着多大雨，都让我有面对的勇气，无法割舍的疼惜。故事这么一点一滴，渐渐让我们能回忆，就算有欢笑，也有泪滴，但终归将一起。为这世界最好的你，在那最美的年纪，让我用尽了我自己，成长的坚定而不移。为这世界最好的你，给永恒一个证明。笑什么？
怕什么？醉酒在医学上来讲叫酒精中毒，会引起人的神经系统异常，血液循环紊乱，不具备作案能力。我真的喝多了。那是黄酒，后劲儿很大，说让你少喝点。那是考验女婿的酒量，我敢不喝吗？都怪你，解释不清楚了。急什么？等会儿配合我一下。哎，人呢？这俩孩子不知道啊。哎，叔叔阿姨回来了。那个从容他有点不舒服，然后我扶他进来休息。不是你那酒有问题吧？我看看。我的酒有什么问题啊？上去，你没事吧？哎，我也有点头疼。这怎么红了一大片啊？是不是过敏了？对啊，好像是。对，过敏了。那我给你倒点水啊。你那酒啊，就是得少喝。酒？我的酒有什么问题？酒？爸，没事啊，我跟温尚卿出去走走。啊，是。酒？这是什么地方？看着挺有意境的。不就是每个学校都有的谈恋爱的地方吗？那你之前也跟那些暗恋你的人来过？才没有呢，长这么大我是第一次来。是吗？这么久，我也第一次。知道我刚才跟蒋爸说什么了吗？好不容易找到你，以后1秒都不想分开。好。若隐若现，那份腼腆，记忆写满的明信片，最爱的奶茶，烟火的公园，每句话刻画在心间，想陪着你慢慢穿越这个夏天，情绪渐渐，原来你暂时走开的那一个瞬间，我心不在焉。